大家读看的可能都是《风车》那个电影，可能当小说没看过。我觉得小说比电影更好。我觉得中国现在的电影确实是越来越让人感到，我说让人感到迷惑，是吧？那张艺谋拍这个《三枪》，是吧？这个搞一些二人转，也不是说他不能搞，是吧？大导演不能搞这些，但是中国的电影确实是一直在。一直要和国际接轨，和世界的水准以及中国的本土性，它二者之间一直在像一条蛇要吞噬掉它的尾巴一样，它一直在这两点上搞不清它到底是要搞本土化还是要搞国际性，一直处在这样一个混乱当中。但是语言没有办法，中国的文学它就是恰恰中国的文学在这几年它真正的顽强的它回到了汉语本身，我觉得中国文学将有一点作为，我觉得电影这些东西就很难说了。我觉得电影它因为完全是一个国际化的电子化的产业，完全是在后工业化的整个共通性当中去建构的，是吧？包括音乐也是，是吧？我也看过这些什么唐顿搞的这些中国本土的音乐，在西方人看起来很中国，中国人看起来很西方，所以搞不清楚是中国还是西方，是吧？后来就变成一些装神弄鬼，那么是这种东西。但是语言没有办法，语言它是一个母语，这种母语太强大，所以只有什么和你的文化贴得最近的，只有什么东西要深深地扎根在你的历史和文化和传统当中的，那就是文学。所以这没有办法，你摆脱不了，因为那是母语，是吧？我对麦家的小说的欣赏是在于它能够把多种元素结合在一起。其实大家看一看，在西方就是说这些小说，有时候你现在已经很难划分它们本身的一些界限了。其实我读帕慕克的《我的名字叫胡》，你可以看到它受波赫斯的影响非常深，是吧？我曾经写过一篇文章，就关于帕慕克和波赫斯的一种关系，大家有兴趣去网上搜一搜，可能也搜得到。这个，你看我的名字叫《红》里边呢，我觉得深受波赫斯的影响。另一部世界上迄今为止最畅销的一本小说，丹布朗的《达芬奇密码》，是吧？其实那篇小说，那部小说大家一看，一开头就是受这个博尔赫斯的《指南针与死亡》的影响，是吧？《指南针与死亡》，他就画一个罗盘。画那个图形，这个小说一开始就是在那个博物馆里面也画一个图形，人死，他没受过他的影响我都不信，是吧？我觉得100%有受过他的影响，是吧？几乎那个图形都就完全都是跟他开头完全是那个小说翻过来的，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些东西的影响，就是这些消费或者说这些非常有是畅销书的这种东西，它和最前卫的曾经是最先锋的那些后现代的小说，它们之间是有一种界限的关系。那么麦家的小说你可以看到波赫斯的影响，可以看到史蒂芬金的影响，是吧？可以看到其他的推理小说的影响。我觉得这对他来说有时候也很难判断，他一方面又非常有读者，但另一方面他的小说又有非常形而上的那些东西，有非常前卫的小说的实验，所以可以看到这是探索的一条路子。在过去你只要搞实验搞形而上，你就远离了大众，是吧？就没有办法，你搞人民大众畅销，你就没有任何的文学的品味，没有任何文学的品质，是吧？它是这个东西。但是麦家他在这里找到了一条路，我觉得他把二者结合的比较好。这个是风声，是吧？风声的，因为我们要给历史画出一种图，是吧？这个图呢，你必须要有一种符号去标示它，所以这只是一个符号。那么这样一种写作，完全可以用别的东西去理解它，是吧？那么我是相对的来说，有这些写作，他们有它的和主流有它的一种距离。有他本身对文学的一种非常执着的，或者说甚至不能用执着这个词，非常自由的一种态度，
我们的写作要么是一种主流的响应这个号召的写作，现在还是非常旺盛，对吧？要么是市场的，自己基于对市场的一种理解。另一种呢，他既不为市场，他也不响应号召，他就根据自己对文学的某种理解、某种追求。当然，这样一种追求和理解，我说过，我都不能用执着这种词，它显得更加自由和散漫。所以我会用自在写作的边缘空间，是那么一种状态。所以我这里提到的是王小波，因为确实王小波，我试图在这样一个文学史的谱系当中，要对他进行一种归纳，同时呢，又要在一个相对的一个单位里面来归纳，我感到一种困难，所以我把它放在这里。关于王小波，大家可能读的比较多，是吧？崇拜王小波的青年人很多，也是因为他英年早逝，所以他的影响呢非常非常大。王小波的作品呢有他的一种独特的地方，那就是也有一种自由，这种自由的一种精神是贯穿在他作品中人物的精神。也贯穿在他写作的精神，也贯穿在他对文学的一种态度，是吧？所以王小波的这样一种自由的一种精神和态度，在我们这个时代显得尤其重要，显得尤其会让我们有一种崇敬。王小波他的经历大家也知道，是非常的奇怪，是吧？他做过很多的职业，那么后来选择了写作，那么他的写作就完全是率性而行的。我认识他有好多年，那么在他还不出名的时候，我就认识他。那么他是有一种非常满不在乎的，就是他与人交往也好，对任何事情也好，他有一种满不在乎的那种自由散漫的特点。这个有一些作品的命运确实很难说，在他还没有成名的时候，王小波曾经拿过他的不少的手稿给我，我也曾经为他的出版在大陆出版社呢奔波过几次。有一部手稿，我记得好像应该是白银时代或者这类的东西，曾经放在我那里放过一段时间，但是我跟他找出版社未果。那么还有另一部的作品的命运是那个高行健的灵山，这是一部获诺贝尔奖的作品。这部作品呢，曾经呢，我1995年到英国的时候，赵玉衡托我带到中国来帮他出版。那个时候他是有一个台湾版，台湾的繁体字的书。我到中国了，当时呢，我就找了现在赫赫有名的金玉红和黎波，他们当时还不像现在这么有名。我委托他能不能帮他这部书出版，我说这部书不错。那么他呢，就找了一些书商。但是这些书商呢都一一的拒绝，但是过了半年多，赵玉衡跑到中国问我这个书的出版有没有着落，将近一年了，可能应该都过去10个多月。我说这个书呢还在金立红呢，金立红说在书商那里，那我说那你要赶紧把这个书还给我，因为这个整个大陆只有这么一本我是带进来的，因为现在赵玉衡想要回去，结果呢这本书找不到。大家觉得这是中国唯一一本汉语获诺贝尔奖的作品，我帮他找出版社，结果最后丢了，这个书都丢了，也没有出版出来，也没有找到这本书。这个故事显然不是我虚构的，因为有几个当事人啊，这个金玉红、黎波现在都是，他们两个人是什么呢？那两个出《狼图腾》的作编辑，大家就知道了。当时他们在华裔出版社还没独立出来。他们跟那个所谓的暗渠道啊、书商啊打交道，因为国家出版社都不敢出他的书，因为这个高行健特殊的身份。但是这就是诺贝尔文学奖90年代中期在中国的一个命运啊。包括王小波的小说，其实他是在中国大陆出版蛮困难的，他很多作品都是在台湾出版，在台湾获得一些奖，后来回过头来，因为他去世了，然后在大陆。然后才走的。他其实那个时候发表的小说是《黄金时代》《革命年代的爱情》
其实是翻版的花城，那都是这个那是在九十年代初，应该是九三年、九四年啊，他发表过。九四年，那么后来才出版这个一系列的作品，《王小波文集》啊等等，然后报的大名。一开始像他这样的作家，在中国大陆那个时候已经开始给予像王小波这种作家一定的空间，就是市场开始形成了，有一些书商叫做我们叫做二渠道。其实这个我不知道英文叫做什么 underground 的那个 publishing house， pub 是吧？就是地下出版社，对 ，underground 就是地下的啊。其实那个像黑出版社，其实算二渠道。但是在九十年代中期，九十年代上半期，中国的国家的新华书店几乎快崩溃了。当时中国图书的发行90%，就10分之9是由二渠道发行。一度在九十年代中期呢，新华书店的渠道发行书只占1/10，但这些年开始越来越强大，就国家的渠道，正规的渠道开始强大。现在有了别的政策，导致这个这些办的这些出版工作室呢，都纷纷的都要严格的挂靠到出版社去，啊，这是后话。所以我们去理解中国的这个多元文化。它是怎么形成的？多元文学它是怎么形成的？它是依赖市场。那么我的阴阳两界，这是王小波非常有意思的一篇小说。当然，对王小波的评价是有不同的，非常不同的一种判断。在这些市场，好，在普通的文学爱好者里，王小波有非常高的声誉，但在学院派。在批评家那里，王小波的评价并不见得那么高，就是总觉得他的叙述、他的小说显得这个他的故事当然充满了乐趣、充满了趣味、充满了反讽和幽默，但是他整个叙事显得单调，是吧？显得这个并不是很强调他文学叙事的技术性，并不是很强调他的艺术性。但是这个是各自有不同的看法，所以王小波的叙事呢，他。更加契合在网络上阅读的这一代成长起来的这一代的读者，啊，他的小说总是写得非常的长，这个故事呢总是男一个男的和一个女的，是吧？然后总是里边夹杂了大量的身体啊这些叙事，所以对于王小波应该怎么评价，我想这个问题可以留给大家。但是我是觉得他的《我的阴阳两界》是写得相当出色。他写两个人关在一个地下室里面，然后他们之间发生了微妙的变化。这个故事呢，甚至我都讲课我都不太好意思去讲他的故事情节，是吧？在座的有没有读过啊？都没读过啊？有读过啊？这个当然你们都过了18岁是可以读的，但是我觉得王小波很多小说18岁以前是不适合读的啊。我们有同学说他15岁就读过，这个当然也没什么了不起。我觉得现在，但是他这个小说确实，因为我要去分析它，有一定的难度啊。主要是它牵涉到一些细节，但是他把两个人的关系写得非常的微妙，写得非常的充满了一种反讽，充满了一种。对人物关系的这样一种不断的颠倒、不断的改变，然后又不断的这样一个一步一步的那样一个过程，写得非常的细致。同时，这样一个封闭的地下室呢，有点使得想起卡夫卡的城堡，它有那么一种意义。他的小说充满了对我们一个正常的秩序化的社会的一种反抗，充满了对我们官僚的。我们这样一个社会的体制化的社会的一种尖锐的一种批判和颠覆，所以它的意义在这里。我觉得我还是比较肯定王小波的作品，我觉得他的作品的反抗性和批判性是非常强大的。那个白银时代，我觉得他的作品写出了一种状态，一种那个王二，他小说中总是有一种王二，是吧？
这个王鄂呢，就是和一个老师，他小说通过两条线来写。那么一个是上一个物理课的这个老师，热力学的课的老师，另一个是他在编辑部是吧工作，然后他同时在写这部小说。我觉得他这些叙述呢，都可以看到这个作品本身是包含着一个双重的一种结构，这双重结构呢处理得非常好。但是我觉得是王鄂和那个老师的关系，我觉得写得更加漂亮。而在编辑部的那个故事呢，写得相比较起来，这二者不太对称。编辑部的故事呢，仿佛是他硬要拉回到现实中一样。所以我觉得这两个的协调性还是有一些欠缺的。但是写那个王二和这个老师的关系，那种盲目的这个盲目的个人，没有内在本质的个人，是吧？没有生活动机的，被抽空了生活愿望的这种个人，连欲望都被老师来支配的这么一种状态，我觉得他确实是写的非常让我们惊异。他还有很多的作品啊。所以我说这个王小波的欲望呢，它是一种自由活跃的因素，所以我们不要仅仅的把它看成是一个对身体欲望的直接的一种表现。他的这种欲望本身是带有很强大的批判性的，啊，我说他的欲望呢，甚至会使压抑变形，他使王二一类的小人物可以穿过所有的外部世界，穿过历史之墙，穿过地下室，而欲望就在这样的场景生长。所以在王小波的叙事中呢，所有那些系列式的描写都在于欲望共舞，他们让人们清醒地看到人的存在的不可战胜。生命在最微弱的境地还能抗拒历史的欲望，身体欲望在他的写作中既是一种深度创伤，又获得了一种解放。所以这是我对他欲望的一种看法。那么另外这里呢，我会谈到王朔的这个《我的千岁函》。我对这部作品的评价呢相当高。有传闻说呢，这个王朔呢，这个使用这个摇头丸，这个我不知道真假哈，我只是说传闻，是吧？否则王朔控告我诽谤他，这个有麻烦。我觉得这篇小说的仿佛是吃了摇头丸之后才写出来的东西，确实也是非常非常令人惊异。那种意象的奋陈，那种对宗教所怀有的那种执迷，那种迷狂的一种状态，非常非常惊异。不知道我的书里边有没有这个有没有引到引文，我现在都忘了，可能引文被我删掉了，因为篇幅的问题啊。在我最近出版的一本书里面，有对他这个就是我刚才说的向死而生的文学啊，有对他的这个理解。我修改一下，我不得不实言，就是说关于说考95分以上的同学，我把那个围巾送给大家。那么我回去发现这个围巾呢不翼而飞了，对吧？所以我这个一直这个找不着，这个就很惭愧，我就换成书好吧，我到时候送书给他，好吧？这个不知道大家同意不同意啊？这个非常惭愧，这个我不知道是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他不翼而飞了。这个80后呢，我就不多讲了。80后中呢，我觉得我比较强调这个韩寒和张悦然，那我觉得这两个作家我比较强调。但是郭敬明的影响巨大，是吧？郭敬明，我觉得他原来写的那个左手年华是右手倒影，是吧？这个我蛮欣赏的，我觉得里面的文字挺好的。那么他后来写的这个《小时代》，我不是太赞成。我觉得他如果往那个方向发展，同时现在办了一个巨大的公司，是吧？写了什么《醉小说》，然后我是觉得文学这么来做一个商业，同时做一个巨大的商业的运作，我觉得郭敬明自己，他的写作肯定是会受到很深的影响的。
韩寒呢，他又玩的赛车，是吧？所以他一直搞不清楚他是在做一个赛车手还是做一个作家。但总之他有很多的粉丝。我前天呢去参加这个一个网络文学的一个活动，确实对我也是一次受教育的机会。我现在才知道这个粉丝经济，是吧？你们现在的读者和作者的关系是一个粉丝经济的关系，就一旦成为粉丝，就是终身对他忠贞，是吧？啊，忠贞不二，是吧？这个是让我对阅读、写作以及出版这些的产生一种新的一种理解。那么这些种什么关系？我到现在为止我还没有完整的一种认识。张悦兰，我觉得在80后的作家中呢，是一个非常执着，也是特别下功夫的一个作家。他的视角，我觉得他企图呢，重新去连接上和先锋文学的那种关系。同时他，也力图和中国传统的文学，建立起一种关系。我觉得在这方面可能这个道路非常的困难啊，但是他认清了这条道路，看到了这个80后的文学的这样一种发展的一种方向。我觉得作为他个人的一种探索，我想他可能会有他自己的更有文学性的这样一种开掘。但是韩寒，我始终认为他现在扮演的角色太多，是吧？又是赛车手，又是公共知识分子，然后又是作家。那么这样会作为一个个作为一个青年80后的一个代表，我会高度评价他。我觉得他有他非常难能可贵的一面，就是他对社会怀有的那种批判的勇气和他的立场和他的责任，这点非常让我感到敬佩。但是我觉得如果单单从文学上来说，我觉得他对文学投入的精力太少，是吧？因为文学毕竟不是一个天才的东西，它确实是需要你花费大量的力量、大量的阅读、大量的精力去努力的东西。所以，但是他迄今为止的一些作品，作为一个年轻的作者，作为一个80后的作者，我觉得都是相当独特的，同时呢，也是有相当的水准的。包括他的《光荣日》啊这些，我看了我都觉得非常的精彩。但是他进一步的道路，是不是作为一个作家能够长成一个大树，这个我们还要拭目以待啊，这是我的一个看法。关于网络文学，我想在座的可能比我都了解的更多，我就不多谈了。大家看一下我的书，其实是做了一点很粗浅的、很初步的一个概括。